这个阶段来自于女朋友一样的这个稍微定点十秒钟让大家拍个掌好不好？有请我们女朋友去留步哦。我们等一下呢，要来邀请我们的主委，是啊，以及我们所有的表演团队来到我们的舞台上。我们准备要来一个大合照的时间，没错，今天圆圆满满哦，在我们今天节目的尾声，哦，跟大家一起来进行一张大合照。对，啊，我们现场当中有捡到一个眼镜，嘿，来了，兄弟朋友哦，有没有眼镜啊？红色外框，对，那么镜哦，不会给你挂起，挂起，觉得不知道怎么少了一个眼镜呢？来。哦，我们现场有一个眼镜哦，有疑似眼镜的朋友，等一下可以来到舞台来做认领哦，来看起来是女用的哈、哦。对，然后来，那接下来舞台上我们欢迎哦，这个扎波吉娜一起上台好不好？来，还有我们的乐团老师。